十几块钱的这个领家麦到底能不能买啊？我买的这款是14.9块的，然后呢，它这款呢是不用连接蓝牙的啊，插上就可以用了。这里原本是有个罩子，我把它呢弄丢了啊。然后呢，现在呢是在外面啊，下着这个雨，看到没有？有很多车子，我们再测试一下。现在呢已经是连接上了啊，我说话的声音，然后呢我把它取掉，好吧？直接呢给它取掉啊，然后呢我们听一下周围的这个环境音，还有呢这个下雨的声音。周围是不是感觉挺吵的这个环境音啊？然后呢，我们再把它插上，好吧？直接插上就行了，不用连接蓝牙的啊。还有呢，它有这个混响功能的啊，长按3下就可以了。现在应该是已经连接上了啊。然后呢，再听听我说话的声音，还有对比一下周围的这个环境音。如果说我们做自媒体啊，前期不想投入太大的，想买一款就是说这个比较便宜的这个领家麦啊，特别是在户外拍视频什么的。我觉得呢，这款是可以推荐的，最主要是啊经济实惠，然后呢这个降噪效果还算是可以的啊，值得推荐一下啊。